火延烧之际，在大陆的山东有一处液化气站突然爆炸，引发连环的火势。巨大的爆炸声让民众都误以为是飞弹来袭，惊慌奔逃。 熊熊烈焰直冲夜空，爆炸声接连响起，炸出火球，火光照亮整条街道，宛如灾难电影场景。 爆炸瞬间天摇地动，正值中东爆发战争期间，爆炸现场宛如人间地狱的景象，让民众误以为是飞弹来袭。山东济南小南门一带经传爆炸，当地网友指出，一处液化气站先爆炸，火势随后波及附近店家，引发连环爆炸。官方称无人伤亡。镜头来到印尼泗水一栋高楼外墙外，一名洗窗工人在26楼高空作业时，遇上突如其来的暴风雨，乘坐的吊篮在强风中失控。 强劲阵风突然袭来，吊篮瞬间被吹离墙面，导致洗窗工人被抛出悬挂半空中，身体跟着吊篮反复撞上建筑外墙，最终不幸丧命。土耳其街头日前发生惊险一幕，一辆轿车突然失控，撞破玻璃，冲向路边店面。 店员冲出来，一脸惊吓，车子倒车时更是把路边的路人吓得拔腿就跑，生怕被撞上。美国亚利桑那州凤凰城一架小飞机清晨突然坠毁，直接撞上2栋民宅。The plane coming in frame pretty quickly behind the neighborhood in the desert area. And then takes a quick turn and dives straight into the home. 美国联邦航空总署表示，失事飞机准备折返机场的途中失控坠落，波及民宅，导致3人受伤。惊险一幕也发生在俄罗斯，2名男子手提重物准备进电梯，没想到就在踏进电梯的一瞬间，电梯门还开着，电梯却突然往上升，男子整个人瞬间失去重心，差点被电梯夹住拖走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其中一名男子整个人跌回楼层平台。